这是新的，原厂的，来比对一下。这旧的，大小一样。再来看背面，背面的锁点、插头、排气口，这螺丝孔都一样，这样就直接上车了，直接装上。这个插头要朝上。装上去有一个角度，要闪过这个，电脑跟这个，所以就要一个角度，大概这样，这样就可以进去了，比威力的好装多了。再来就对准放进去。对准那个螺丝孔，这样就卡住了，再来就可以把螺丝锁上。先用手先用手感把它锁进去。两只，一只两只。这边比较看不到，要用摸的。螺丝要拿好，不要掉。这样有了。再来就是把它锁紧。因为是看镜头，所以有点不是很好操作，就把它锁紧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这个，好了，行了。好，全部都锁紧了，摇一摇，有固定了，再把这个透气管接回去。接回去，这样就好了。再把电源线接回去。这个喷水的头要先接回去，这里。这样接回去。再来就是这个电源线。这边一个。这是四头的，插回去。再来就是这个鼓风机的电源，这个这有防呆。压下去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就全部好了，那就全部都完成了。再来就是把这个电脑的电源接回去，这上面的橘色的，这样，这个要搬起来，搬90度，插下去，还把它搬下来，嘎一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来就是这个，这黑色的对黑色的，这个要90度，这样压下去，然后就把嘎一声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
现在来测试，打开电源，打开鼓风机，有风了，这样就正常了，这样就正常了，这样就正常。再来把这个装回去，这护板。 装回去，这边这样，螺丝锁回去，这边十字的锁回去，这边下面还有一只，这个也是十字的。 再来就是这个12的锁回去，只要轻轻的锁紧就好了，因为这个是那个没有什么影响到。再来就把手套装回去，这边先把它勾回去。 这样拨进去，压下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再这样直接卡进去，卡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完成。